咱俩第一次约会。对呀、啊。那时候还是冬天呢。那玩的也老开心了，是吧？这转眼间玩都这么大了呢。看我家小小胖，准备去上学去了，拉了个脸，不愿去呀、啊。你儿子要跟你去。嗯，我妈妈四儿去吧。哎呀，嗯，他不想去。老师招呼你呢，又哭了。每次都这样啊，我们在旁边陪着就好。小小胖上学第几天了？自己上学是第四天。等今天放学了。咱带他出去溜达溜达吧。好啊，不光是我家小小胖哭啊，好多孩子送到这块也哭啊。现在小小胖都知道每天得上幼儿园，所以他不愿去。等会儿咱们带孩子去动物园啊。好啊，他现在对动物特别感兴趣。妈不也是喜欢看动物吗？一起带着。你看这两天天天下雨，今天还行啊。啊、嗯、挺好的，不冷不热。去吧。太酷你小小胖了，一听就我儿子声。过两天咱家孩子也能坐校车了。嗯，他现在没适应啊。现在我们开车回家接我丈母娘。我们已经到家了，昨天和我朋友在那边吃的饭菜全让我拿这边来了。孜然牛肉热一下，简单对付一口。妈吃晕车药了吗？啊，吃完了，贴了。啊，我媳妇剪这头型挺卡哇伊呀、啊，吓人。平时老说我不带孩子出去玩，今天正好去动物园。我丈母娘特别喜欢动物。嗯。我家庭地位高不高？几个菜？几个菜？这里边基本上都你拿来的呀。要不我这辈子吃不上四个菜呀、啊？那好，吃吧，吃完赶紧接儿子吧。要一会儿咱们要晚了，这又该哭了。明天我苏州表姐还来呢。嗯。让我岳母坐前面，要不晕车呀？现在接小胖去。能下雨不？今天？我看天气预报说是晚上得下雨。有点悬呢。好像有，马上又下去。到小小胖学校了。等会儿我们一接孩子，小小胖哇哇哭，本来玩的挺好的啊，就像受多大委屈了似的。那些，偷偷看妈，别吵吵啊。玩的挺好的。看见孩子，哎呦，哎，没哭，表现不错，今天。哎呀，哎呀，咱俩，高兴了。哎呦！今天老师说表现不错呀，现在习惯了是不？哎呀，小胖现在还有点拉肚子啊，但没啥大事儿。现在我们准备带老小孩和小小孩去动物园了啊。都睡着了吗？那咱们慢点开吧。嗯，正好妈也晕车，还让孩子多睡一会儿。不着急，我喜欢动物。喜欢动物的人都有爱心的妈。那走啊，动物不跟着呀。你正常像这个年龄段的话，都喜欢养花养草啥的。我愿意喜欢动物。那我刚开始带拉起来，你咋不喜欢？那时候啊，嗯，可是带那我我哥哥那刚开始我都疼的些，刚开始更得那啥呀？中午还过刚开始能疼的，可是即便是 Q 一点的高。咱们看看韩国的动物园啊，都有啥动物？到地方了，
今天是平日，车少啊，这边空气也比较好。以前我跟大胖处对象的时候来过一次，等小胖睡醒了，咱们再出去溜达，让他多睡一会儿。哪是咱们挖的蛋糕？那晚上下雨，怎么现在又下呢？天气预报不准。哎，雨是没水的。刚才我看的时候没有，现在又是一直下雨。睡醒了，小小胖。嗯。我溜达吧，鸡。走啊，下去。看老虎啊，看大象，还有犀牛，你不都认识吗？今天带你看看真的啊。嗯，走吧，看大象了吧？哎呀，还有老虎、狮子、白熊，哎呀，多好啊！你看没看见儿子？哎呀，这地方如果周六周日来，那都人山人海的。先去买票，多少钱一张门票？2000块钱。那么便宜呢？这是小火车，你这里边还得买那个进动物园的门票啊。那也便宜，1000块钱。来车了，出发。又来买票来了，5000块钱一张。哎，嘿嘿嘿，啊，这块我想起来了，屁股的话噻，之前来过呀，咱俩第一次约会，对呀，那时候还是冬天，那玩的也老开心了，是吧？这眼睛玩的这么大了呢，现在是另一番的感觉呀，带着宝宝来，这地方空气老好了。等会再看看小动物啥的，看看这是什么玩意儿。哎呀，那大腿那么长啊，这家伙真是，真是细长啊。你要长这么长腿多好是吧？啊，我家大胖这腿呀、啊，有他长就妥了，这家跟丹顶鹤似的呢。别别，嗯，拜拜，嗯，不着家。长颈鹿，我以为假的呢，一动不动，后来仔细一看才是真的。我家小胖饿了，给他喂点小米粥。没拿勺子，拿纸。勺在车里呢，这是水杯。你咋呢？前面卫生间那块有长颈鹿，刚才我以为是假的呢。哎，动弹了，头一次看见真的。有一种童话般的感觉呀，啊。这什么玩意儿？你看他俩抢东西呢，你看这俩人，这俩人啊，跟着后屁股抢，好不好？嗯，挖地呢是吧？这块有河马睡着了呀。喂，这么懒，比我家大胖都懒。有没有认识他的？这是啥？老大了，犀牛。看见没，儿子？巴斯。哦，谁的都搁俺那得到干啥？啊？嗯、啊，摇头的。哎呀，那身上真埋汰，皮草啥的呀？看那皮老厚了。犀牛皮吗？好像没我脸皮厚似的。走吧。媳妇，我就喜欢这种有艺术细胞。哎呀妈呀，画画呢？你看画多像啊！嗯，这是那个。嗯，我跟大胖在这块照个相吧。咱俩头碰头那张，是吧？哎呀，记忆犹新呢，我家大胖。妈，等会儿呢，再给大家拍拍别的动物，因为这视频太长了，我们就给你们看动物。这是丹顶鹤，前面那是天鹅，吃鱼呢。妈妈们不是啊？没、嗯、有。哦，你过去查吧，不是。你看这羊长得大呀啊！还瞅你呢，嗯，都看不着，瞅鱼。这里边有个熊瞎子，在洞里面出来了。哎，这恐怕是，你咋回事啊？小啊。它这个是，好像是一种韩国的熊吧？
胸前有个像小半月亮似的。嗯，白色药水有的。啊，白色。你看这胸洗脸的在这块啊。哎，这个大，这个。哎呀妈呀，挺会玩呀！你看他拿脚。嗯。我也下去跟他洗个澡。跟他对磕一下吧。这块还有最小的熊呢。我家小胖是属老虎的，今天就这样子看看真老虎。平时在家里拿玩具，总看看老虎。我在这边呢，过去了。过来了，还行，不是那么大。咱们东北那叫东北虎，来，击个掌，嗨嗨，哎哎哎，打招呼呢。哎呀，瘦了。老虎为啥一只啊？因为它不是群居动物。一山不容二虎。看见了吧？真的，阿德儿。啊，有给我老虎。有给我老虎。在哪跑这玩意儿？腿真短的。长得有点像猪呢。吓我一跳！我寻思这里有猴子呢。这呢，哎呀，那看那猴屁股，哎呦我去，真红啊！你俩还能沟通呢？来，哎，你看，手吃的呢，黄瓜。摸起来呢。啥？那就不是豹啊。不是一个品种。妈，今天看好没？看好了。大象。没看到星星啊，文综艺怎么办事？文综艺是啥？搁那个什么呀？猴子。刚才还不猴子吗？没事，老多了那猴子，不是这个。哎呀，叫了。我家小小胖就喜欢它呀，这个比那个大，一个公一母的。哎妈，这更大。哎，你看那鼻子顶上卷的东西，看见没？大象拿那个蒙面打也蒙面打着了，鼻子卷。等会要下雨了，天气都黑了。嗯，快进去吧，咱们也回家吧。要不咱得躲一会儿啊？快走吧，往回。这也挺大呀，河马。今天我们来动物园，好多动物都没看到，都在窝里边没出来呀。猩猩在那上面爬呢。我挺喜欢猩猩的，看那猩猩，看，哎呦我去，看它好像要干仗了似的。这个大猩猩欺负那俩小的呀，给他们吓毁了。这里边也有猩猩，哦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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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啥眼神瞅我？哎呦我妈歇的也挺快，哎呀给妈厉害呀！哎呀，给装过来嘛！哎，给这猩猩看愣了！哎呦我去！看，这猩猩都懵了！我去，他说哪来的二货呀？这家伙！这眼神，哎呀飞吻呢，咱们也是不是应该要一个媳妇？你肚子里也有一个。我家的肚子，大胖的肚子里边是假的呀。行了，现在我们基本都看差不多了，准备回家了。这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观看，拜拜。哎呀，你不会抢答了。